Hello， 大家好，我是 Ashley， 今天很开心可以在这边跟大家聊一聊育儿芳疗。因为我最近经过一些诊所的时候我竟然发现诊所外面大排长龙，各个年龄层都有，尤其在儿童诊所到晚上10点的时候，竟然还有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还在里面等着看医生，所以这一波的感冒真的是非常的严重疾管署在最近有一个统计在元旦过后第1个礼拜就有发现到新冠跟类流感的就诊人数真的是在不断的飙升。疾管署还说，过年之后呢，还会有一波疫情再起病毒接力一直来6岁以下，像是在幼稚园或是托婴这时候的小朋友，他们就是被传染的高风险族群。像我自己本身我就是有一个2岁半的小孩，他目前就读幼幼班。那我在平常的时候其实也会很担心在学校会不会有群聚感染的状况出现，所以我对于他的抵抗力的增加这个部分我真的也是很重视。那在这边我自己也有就是希望他口罩一定要戴着啦，然后第2个你一定要教他勤洗手然后第3个要让他有均衡的饮食，晚上要早点睡觉，才能增加他的一些抵抗力。除了日常卫教之外我平常还会用一个法宝帮我的小朋友来做保养那就是用精油。我这边就推荐了3个精油要给大家，给爸爸妈妈们用在保养小孩的呼吸道还有他的抵抗力提升的部分。第一个是桉油樟精油。桉油樟精油它本身就是一个非常非常优秀抗病毒的精油，而且它有1.8桉油醇的分子，对于呼吸道的保养非常的好它可以抗发炎，又可以增强免疫力，重点是它非常的温和到这种小朋友都非常的适用。像我自己的小孩下课回家之后晚上我就会用桉油樟精油来进行扩香，一方面可以避免就是他在学校有可能被传染的危机，在另外一方面就是提升他的免疫力，而且这个味道它不像其他的氧化物精油这么的凉呛，它的味道稍有温和一点，对于小朋友来说接受度是非常的高第2支要推荐给爸爸妈妈们的是柠檬精油。柠檬精油这个味道是男女老少都会非常喜欢的味道。那在柠檬精油里面，它还有柠檬烯的分子，这个分子可以做什么呢？它可以提升免疫，而且可以抗发炎。柠檬精油它就被誉为是精油界的免疫兴奋剂，它可以增加白血球的生长，提供抵抗力增加第3个要推荐给爸爸妈妈们的精油是茶树精油。茶树精油这个味道也许有些人会觉得不是那么好闻，但是它的抗菌抗病毒的功力非常的强，甚至茶树精油被研究出来对于抑制流感很有功效在日本就有一个幼儿园，他们就做过一个实验，在其中一个班级里面午休的时候进行茶树精油的扩香，过一阵子之后竟然发现在这个班级里面得到流感的人非常的低，所以在抑制流感上面，茶树可以拿来当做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精油平常我用精油来帮小孩子做提升免疫力的保养，我用精油扩香的时候是在震荡扩香仪里面放入6到8滴的精油来做扩香半个小时。而且我要提醒爸爸妈妈，你在精油扩香的时候一定要打开窗户，让室内有一点通风那像这样子我们用精油来自制芳疗疫苗，真的是可以帮助孩子们打造一个非常健康的好体质那以上就是今天的介绍，我们下次再会。如果你对于芳疗精油有兴趣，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我们的频道芳疗人生对了，别忘了你要开启小铃铛这样子你就会记得收到我们的影片通知